现在开始看《咳论篇》第38，就是《黄帝内经》第38篇，专门讲咳嗽。好，那这个皇帝说，那咳嗽就是肺了，对不对？那岐伯说啊，不对，五脏六腑都会让人咳嗽，不单单是肺。好，所以我们如果说光是咳嗽看肺，那就不对了。好，那有非常多种各种不同的咳嗽的症状。好，那岐伯就解释：皮毛者，肺之合也，肺主皮毛。好，那如果是肺咳的话，皮毛先受气，好，这个邪气呢，再慢慢顺着经络跑到肺里面去，好，这才是好肺咳。那如果当这寒气呢，一种是从表的经上进来，会造成咳嗽；还有呢，你吃冷的，吃冷的食物，下去，那这个冷气呢，寒气胃里面的寒气呢，也会顺着这个脉，跑到肺里面去，就会造成肺寒。这个呢，也会生咳。好，所以肺寒，肺常态是这样子。好，所以你读《黄帝内经》，你一定要了解什么叫做常态。好，就正常。什么叫正常？那心和这个心是火，肺呢是金，存在于金和火之间的关系，生克，它两个相克，克就是互相牵制，在平衡的状态之下的时候，这是心是火，肺是好。肺如果是寒的，心是热的，这两个才能平衡嘛，寒热才能平衡。那如果有一天呢，太冷了或者太热，那在火上，你这个肺里面太热了，那心本来就是热，热加上热就是过剩了啊。那寒呢，太寒了太冷了就会造成寒，就会造成肺寒。所以说寒的进来的状况呢，有从皮肤表面上感到风寒，然后沿着经络跑到肺里面，还吃冷的东西，所以尽量食物热着吃，吃冷的东西也会造成肺寒。这个呢，是会有造成肺咳。当然我们也有热的咳嗽，但是表面上热它皆生于寒，那因为每一个人的身体的体质不一样，就造成呢表面都是寒的，但里面有的人是里面是寒的，里面有些人呢里面是热的，不一样。那五脏呢各以其时受病，那平常我们五脏呢，肝心脾肺肾，我们落上去春夏长夏秋冬，这是按照时节来受病。那如果是你不是按照这个时节来受病的时候，比如说春天是肝咳，夏天是心脏咳，秋天是肺咳，冬天是肾脏的咳，结果你看到夏天的时候跑出来肾脏的咳，那这就不是因为节气转换而造成的病，而是内脏传出来的。他讲的就是这个意思。非其时，不是按照次之的节气来，各传与之，就是从别的脏传进来的。所以人和天地互相是就相融合的，所以五脏各以治时，感于寒则受病。那轻微的呢，就是咳嗽；严重的呢，就会有下泻，还有甚至于有痛的症状出现。那比如说呢，秋天的时候，肺先秋天的时候肺先受邪，春天的时候肝先受邪，夏天的时候心受邪。这个陈志英就是讲太阴脾脏，这个脾先受邪，冬天肾受之。那这个是按照事实的节令产生的那咳嗽你就记得，不按照事实节令产生的咳嗽，它就是内脏传来的。那皇帝就问那你怎么区分它呢？那就岐伯说用症状就可以区分。我们五脏的咳显现出来各种不同的症状。第一个，岐伯说肺咳的症状呢，咳而喘息有声音的。因为肺本身在上，肺法向天目里面，肺叶在伸张，在张卷，你咳会有声音，而且会有喘气，严重的时候会咳出血来，
因为比如你咳得很用力的时候，它支气管会破裂，会咳出血来，这个是严重那心脏的咳呢就不一样了，心脏的咳呢，咳了以后，咳嗽的同时心脏会痛，同时喉咙里面好像就会有东西梗到一样，严重的时候，咽会肿，喉会有悲的现象，喉就会有堵塞的现象，这个是心脏咳的症候。肝脏咳呢，这个两胁，肝在两胁的部位嘛，我们是胸胁的两胁下痛，严重呢不可以转动，身体都不能转动，转动的时候，两个胁下来就会胀满，这是肝脏，我这里简单介绍一下喉咙，我们这个喉咙的病，这个整个喉部的位置，整个颈项的位置，我们人有4个海，脑部呢是水海，后面我会再详细介绍。喉咙这个地方呢是气之海，所以我们这个12经络呢，它是像水一样，12条大水，所以它汇在这个水会归于海嘛，终归于海。那脖子这个地方就是气之海，所以一般气有病的时候，都会影响到这个喉咙，喉咙。那皮咳的症状呢，右胁下痛，痛引肩背，甚而也不可以转动，身体一动，咳得越来越严重，那个脾脏呢，这个一般来说脾脏主少腹，脾在胁的下方，有的时候《黄帝内经》讲的右胁，比如说我是病人，对我来说是左胁，脾脏左胁，那医生来看是右边，所以常常有左右，那过去呢有区分，有人写的不一样，过去就很多的医学家在研究《黄帝内经》的时候，就有的人判断说，这个《黄帝内经》是不是2个人的对话，没有那么简单，是很多的医生，他按照慢慢把它记录下来，那利用2个人的对话来把这个医学传承下来，实际上是很多人的心血的结晶，把它写下来。那我们无论它如何无论如何，那我们就不要误解《黄帝内经》就好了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们现在在去追查以前的东西干嘛？现在最主要是看如何用它。所以实际上医生看病人是用右边嘛，实际上病人是左边。那肾咳呢？一咳腰会引到背痛，严重的话咳炎，就是一咳那个痰液很多，津液出来。那这个只是前面简单的介绍，后面还会分得更细，哪些症状还会分得更细。那皇帝说，那刚刚是讲了5脏的简单的区分的症状来区分呢？那腑呢？6腑的咳嗽，胆小肠胃大肠膀胱这种咳怎么办呢？齐伯说，咳的时候是5脏里面咳很久才会移到腑去，所以是咳呢是由脏先受，内脏先受，然后咳很久没有治好，才会咳到腑上面去。比如说脾咳不已，那脾脏咳很久啦，胃会受之，那胃咳知道咳就呕吐了，那你常常听到，比如说你将来有病人来找你说，我说儿子咳得很可怕，咳都饭都给他吐出来了，你告诉这一定是久咳，心咳不会的，心咳不会。久咳才会移转到腑上面，这个是《黄帝内经》去下定义。那咳得严重的时候有肠虫出，比如里面有胃里面也有。那过去呢，我们中国也有农业社会，我们没有这种蛔虫这种观念，所以说东西抓了就是社会上常常会有那个寄生虫，是寄生虫在我们当年这个农业社会的环境之下是很普遍，非常普遍。所以你看过去的医书，很多的药都在打虫，那这个孙思邈很会抓虫，很会抓虫，那干咳不语，胆受之，胆是腑嘛，这个时候一咳的时候，胆汁都咳出来，所以你就听病人说，我咳的胆汁出来，你就说这个人是腑咳，但是是因为肝
所以说你久咳的话，你可以从表面上的症状，你可以推理到原来是什么样的咳嗽，从哪个脏出来的。好，那肺咳不语，大肠受之，大肠咳嗽一咳，大便出一点点，啊，怎么一咳嗽大便出一点点，或者放屁，啊，那小肠呢咳就是放屁，大肠咳呢，啊就是出一点大便，为什么这样子哈？以后辩证的时候，诸位可以从这里看。我把所有的辩证全部简化了哈。小肠，就是大肠子围绕着小肠嘛哈，大肠围绕着小肠。那我们在辩证的时候，比如说我举一个观念给你看啊，一个便秘，啊，那我们只便秘在大肠里面，便秘在小肠里面，便秘在肠子头，便秘在肠子弯曲的地方，便秘在肠子的尾啊，都处方都不一样。那你说老师你怎么知道的，对不对？很简单，如果是堵在小肠里面，代表大肠里面没有东西，一咳，屁放出来，所以小肠咳嗽是放屁嘛。那大肠里面都堵到，你一咳嗽大便出来一点点，大肠嘛。哦，这样子先简单这个概念。那我们讲金匮的时候，哇，会讲得很细，好，非常的细。哦，基本上概念你有了，因为《黄帝内经》是所有的病的原因发生的治病的原因，它的中间的过程，到死都记载得很详细。真正开始动手治症的时候，那是我们的所有的症状处方，这个处方的来源，症状通通是依据《黄帝内经》的。好，那这个咳而失气就放屁嘛，大肠咳，基本对不起，小肠的咳嗽。如果肾脏内脏的咳一直咳了很久没有好，肾脏的咳会移转到腹，就是膀胱，肾和膀胱是表里，那一咳小便就出来，所以有人告诉你我咳嗽，你们说你咳得怎么样？就是咳嗽，那就是初咳，我奇怪，我咳了小便就出来，就是久咳了，已经是久咳了，久病都快从腹脏传到腹上面，那久咳不已，在咳了很多，有一种状况呢。咳到后来，三焦受之。三焦咳的症状呢，咳腹满，不欲就是不想吃东西。三焦的咳呢，这个三焦本身这个三焦是在脏腑之间，联络脏和腑中间的桥梁，都是所谓三焦。那三焦又通到全身的肌肉经脉里面去，都有三焦。这三焦是无所不到的一个地方。这个那。咳而腹满，就是它的主症。那这个六腑受气，皆因为我们原来这个所有的我们的腑通通受气于胃，所以这个五脏咳呢，这个因于肺，所以源头在肺上面，那肺再移转出来，那所有的腑呢，通通聚，这个气都会聚在胃里面，这是那个最早咳的时候是肺咳，所以咳嗽会让人家呢痰比较多，面浮气，这个气逆，呼吸比较短，那后面这一段呢，只是一个解说注解而已，真正的重要的是中间那一些，比如说肾久咳，以气为膀胱，一咳的小便，所以你会常常听到人家一咳小便就出来，其实原因只是肾。那我们为什么要知道这个呢？因为你们以后会学到很多处方，比如说我说这个处方治咳嗽的，好，你吃下去咳就减少了，可是它不会好，为什么？因为你没有去治它的根，所以一咳大便出来，或一咳放屁出来，一咳小便出来，咳的处方是一样的但是我们里面附加的一些东西，就是去它的根的所在，这就是我们要去了解《黄帝内经》的原因。否则以后我讲咳我们讲金匮，一咳嗽就讲完了，那你去临床治咳的时候，你不见得可以把咳嗽完完全全根治。那我们本省话有一句话很好玩，医书加底烧，好不好？那这个不管中西医都很怕治咳嗽，因为咳嗽很难治，但你抓到它的神，咳嗽很好治，不是很难的。这里是咳嗽的你要注意的一些地方。那皇帝说了，这个《黄帝内经》呢，跟针灸有99%的关系。
有处方，我们待会会介绍到一些处方，但是只有几个处方而已，不够用的啊。那跟针灸呢，这个是每一章都跟针灸有关系。那黄局问啊，那治这个咳嗽，那针灸怎么治啊？好，那齐博说这下治疗法则了。如果咳是胀，还没有传腹，光是胀咳，我们治它的俞穴。这个俞穴呢，可以讲五腧穴、颈龙鱼经合的俞，还有背后的腧穴也可以，就治该脏的俞穴就可以了。那如果是治腹，治它的合，就是你咳久咳没有好啦，移转到腹上面啦，比如一咳小便就漏出来，那我们治膀胱经的合穴，对不对？这就可以。那如果有浮肿的啦，代表伤到胃气的，这个时候治它的经，伤到胃气，那我们可以治这个胃经的经穴。这就是我们论咳。因为《黄帝内经》里面讲了，我就是病理学、生理学，它的病的原因是什么？到现在为止呢，西医对病的原因并搞不清楚，所以我心里很清楚西医怎么回事。每次病人来说，医生跟我说我是什么病，我说那医生也会跟你讲怎么来的，没有。那你医生错了，我告诉你怎么来的。我常常讲，医生病人说你那么厉害，我说对啊，我告诉你怎么来，我讲给他听到，这是我，他就像他这样子。那西医都是事后发病的时候看到了，可是你就问他病源从哪里来，他不知道。所以我临床上，我常常以后你们会听到，常常跟病人说，你的医生不知道你哪里来，对不对？对啊，要知道你哪里来，早就把你治好了嘛。所以他讲了一大堆名词没有用。如果这个名词都是对的，那你就好了。那你讲红斑性狼疮讲了很多，那你如果医生真的知道什么是红斑性狼疮，就把你治好了，知道病怎么来的，对不对？那讲到为什么讲这个名字出来，他只要告诉你，就是说我很懂，对吧？你花钱你不会白花。终于我查到你什么病，然后治没治啊，对不对？我告诉你怎么来的。我常常跟病人是这样讲，病一定有因，所以你如果《黄帝内经》很熟的时候，查病因就查到了。那我们这里强调一下，为什么我说很早从头到尾一直在说，艾滋病不会死人，因为我看过的艾滋病全部证在阳明，阳明无死症啊，所以不会死，也就是说不吃药就会好，这个可是西医不同意啊，西医是希望，西药厂是希望所有人都生病，他才能赚钱对不对？所以他硬说会死，反正就会把病人搞死，就吃西药搞死掉。以后你们会看到一些案例，基本上我们在讲。上行讲军贵的时候，会讲很多的症状出来，然后辩证法，我们的治疗的手法。那临床的时候我会介绍一些案例给大家听。所以艾滋病人来，我一开个白虎汤，他吃下去，当场10几年没那么好过，这是白虎。